嗨，大家好，这里是财经呢被骗271万元的频道。有网友反映说我说话太快了，所以我说话慢一点。刚下班回到民宿，今天没有在房间里面拍摄，今天来到的是一个公共空间，然后现在里面只有我，所以我说话的声音会小声一点点。然后伙伴们在楼下煮饭，我的工作是等一下吃完饭后负责洗碗。我今天想跟大家一样呼吁要去报案，在派出所或警察局都可以，你想要去调查局也可以。然后受害者家人们都跟我一样回到正轨上来了吗？我今天突然发现我有好多事情还没有做，像是我手机里面有好多游戏还没有玩，然后有4月来绿岛的时候拍的一些小影片还没有剪辑。我以前喜欢做一些记录，所以都是1分钟以内的小影片，然后配音，分享一些我的日常点滴。因为我非常的不喜欢自己，所以我想要把自己对折，直到一个非常小的样子，然后每天躲在我房间的角落，尽可能的不去带给这个世界不好的事情跟不好的一些结果。我觉得很多事情跟我有关都会变得很糟糕。然后这次因为这个案件，我加入了自救会的群组，然后也有很多网友给我加油打气，所以我的 LINE 里面一时间呢就出现了很多个活着的人会传讯息给我，然后也有一些朋友他们看到影片认出是我，就跟我联系。以前我的 LINE 只有官方账号一整排会传讯息给我，那些官方账号曾经是我唯一的朋友这样子。刚刚说到我想把自己的存在感缩到最小，所以我也都不和任何朋友联络。现在有一些朋友教我怎么样子去剪片，然后或者是教我怎么使用 YouTube 这个频道，我都非常的感谢，然后给我一些经验谈，然后给我一些正确的观念，或者是简单的安慰我，跟我一起向前。我持续每天一直拍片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希望受害者家人们看到我的影片，可以有一点点的信心和鼓励，有一点点的勇敢，有一点点的觉得自己不是孤单一人的，对。然后我来讲讲我的日常生活好了，受害者家人们或者是其他的朋友们也可以一起做。简单来说，就是我每天我会调闹钟提醒自己，虾皮的虾币要记得领，然后还有麦当劳的点数我也会记得领，这样子回去就可以换免费的大薯吃了，很开心。我以前好喜欢大薯买1送1。我对很多事情都没有感觉，是因为我的忧郁症嘛。所以这次大家从影片一路看到现在，也会发现说我并没有那么多很激烈的情绪。有一些情绪的时候，其实是我很替受害者朋友们家人们感到十分的难过和惋惜。所以在讲到这些内容的时候，虽然有遮眼睛，还是让大家看到我有情绪的样子了。希望不会再有这样子的事情。我对人群其实是有一点恐慌的，我很害怕，因为我都会觉得跟我相关的事情是不好的嘛，然后很多现实也让我觉得我的想法就是跟我有关的事情就会不好，这件事情得到证实，然后我很无力，尤其是在人际关系里面。我的上一份工作，最终我生病，不得不离开职场，不得不辞职，撑到最后一刻把展览做完的时候，最后在交接的时候，有深深的被利用感，还有被抢夺感。大家只想着要瓜分我已经做好的事情，然后后续没有真的有余力跟心力再去照顾
一些还在雏形中的展览，然后背了一些黑锅，而且里面有一个朋友是我从刚开始接触艺术行业的时候就一起共事的曾经的同事，所以我对人的恐惧，我对人类的相处就留下了障碍。这一次的 IMB 诈骗案，我听到很多人跟我说，或者是我看到大家的留言，很多都是不知道以后还该不该信任别人。我想以很乐观的方式告诉大家，我现在回想，我还是相信这个世界，相信人类是善良的，然后相信会有更好的未来在等着我们。相信这一次的挫折是上天给我们的课题，是让我们成长的一个小小的垫脚石。所以大家最重要的是要相信自己。当你相信自己的时候，你也会变得很容易可以相信别人了。不过也不要盲目的相信，就是要去分辨你的相信还有你的良善都是要经过挑选的。今天好像有一点沉重，那我就来分享一个小小的发现好了。我昨天不是唱歌了吗？我唱了我喜欢的电影的歌啊，然后我其实一开始有上传上去，而且我还忘记帮自己遮掉眼睛，然后我就赶快撤销，因为我唱的那首歌就造成了版权的问题，然后所以我只好把唱歌的部分剪掉，然后再另外发。这就让我觉得很疑惑啦，因为那个电影的歌，我觉得我唱的虽然有点跟不上拍子，但是我唱的还行吧。反而是空气吉他那首1976的态度，就是歌词也唱错，然后还走调，在我脑海里面一直排练1976的。我刚刚发现之前录好的一个影片最后段，因为我的那个记忆体不足，所以后面就都没有录到了。我刚刚是在讲说我唱1976的态度，一直唱错，练习了好几遍，在我的脑海里面明明就唱得很好啊，自己的想象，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后来唱给大家听的时候，可能是因为弹吉他有一点难吧，就跑调啊，然后又唱错歌词，但那首歌真的很好听，对。然后我刚刚还有讲什么？我想一下，讲到衣服，因为也有群友就问我说，为什么你每天都穿差不多的衣服啊？那其实是这样子，就是我因为本来就想把自己缩到很小嘛，前阵子1年前开始过极简生活和断舍离，我想要借由清掉这些衣服来降低我的存在感，或者是清掉我内心的郁闷和一些仇恨。然后所以加上后来我又不出去工作，我就只剩下一些衣服而已。然后包含你们在影片上看到的，还有我今天穿的衣服，其实很多都是国中高中就买的衣服，然后大学也有买衣服，出社会反而没有什么买衣服，因为我就觉得这些衣服都还很新啊，然后舍不得丢，然后这些衣服都还能穿啊，然后我都很喜欢啊这样子。但是趁去年大扫除的时候清了一批，带着我妹妹一起，然后我们就把衣服裁成一小块一小块的，当做是免洗抹布，这样子以后再擦桌子啊，或者是像我养了2只猫咪，然后有一只猫咪呢，它就是一言不合就给你吐出来，然后就用那个布去擦它吐出来的东西去做清洁，就不用再洗。对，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最后我还是希望说大家看我的影片很开心，然后可以听我分享一些小故事，有一些曾经在这个岛屿上，就是10年前我来这个岛屿上玩的时候发生的一些很夸张莫名其妙的故事，但是因为碍于我现在住的是就是有点像背包客的这房子，所以我其实是偷偷录影，因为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就是那个财经妹，然后我也没有跟我的团队以及我的接案的朋友啊、老板说我被诈骗的事情，虽然我觉得他们都知道我们彼此心照不宣，但就对没有开口，所以影片也是悄悄的趁没有人的时候录的，所以就是这样子，然后再悄悄的剪。有空一定会跟你们分享我小时候一些很夸张，然后很惊人的一些生活经验，还有一些故事。那么你们要做的事情呢？来，我帮你们说。
报案，保持愉快，看我的影片，订赞啊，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很忙吧？让自己忙起来，你就不会再一直想一些混乱的思绪、一些不好的事情了。大家，我们一起努力。那么今天就先到这里，拜拜。